大家好，这个单元我们要来讲解这个游戏的后半部，完成咪咪的使命。我们的内容总共有4大项，第一个部分要来介绍怎么样增加标题画面，第二个部分怎么样增加初始化关卡，第三个部分怎么样切换关卡，第四个部分怎么样加入背景音乐以及音效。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我们想要达到的目的。这个影片是我们想要完成的。一开始会有一个画面，进入游戏关卡的时候，可以用上下左右来控制。撞到墙壁的时候有音效，走路的时候也有音效，按 R 重来的时候也有音效，过关的时候也有音效，还会显示按 N 就到下一个关卡。按了 N 之后到了下个关卡又可以继续玩。最后结束的时候呢，他会说你已经完成了所有的关卡。这个是我们上一周讲解已经可以完成的部分。那今天我们就要从这个部分开始往下，继续增加我们的程式的功能。首先第一个我们要来程式里面增加一个标题画面。现在我们想要增加一个标题画面，所以我们必须要用一个变数，在这边我们使用一个叫 index 的变数来区分我们现在是要产生标题画面还是要产生关卡画面。所以我们设定了一个 index 变数，当它的内容等于0的时候呢，我们就显示标题画面。当它的 index 内容是1的时候呢，我们就显示关卡1。如此的方式，我们就可以一直往下增加，可以有关卡2、关卡3、关卡4。所以我们程式的时候的部分就需要写 if index 如果等于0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显示标题画面。那在标题画面里面呢，如果我们发现它按下了 Enter 键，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跳到关卡1。这时候在下面要把 index 改成1。下一次再进来的时候呢 ，index 等于1的时候，就会直接跳到这边来。就会显示关卡1，就不会再显示标题画面了。在实际的程式写作的部分呢，我们有提供一个标题画面的图。我们把这个图形呢，请你跟上次一样放到 ing 的资料夹里面。然后在程式里面呢，我们要把它读取进来，就像右边的程式码，我们把它呼叫 pygame 点 image 点 low， 把它载入，把它放到一个 image 底线 home 这个变数里面。然后我们另外把刚刚的 index 呢，在这边初始化，把它设成0。请看右边的这个程式码，当 index 等于0的时候，我们会先显示标题画面，然后再看它是不是有按下 Enter 键。如果是的话，我们才会切到关卡1。在我们的程式这边呢，我们会在这边去看一下，它现在键盘的按键是不是有被按下 ，Return 键是不是有按到。如果有的话呢，我们就把 index 改成1，这边就会设成关卡1。那前面这边呢，就是按照上面的写法，如果 index 一开始等于0，我就直接显示标题画面。下面的部分呢，就是如果已经是等于1的，就代表要显示关卡1的部分。这时候呢，就可以照我们之前的方式，这边在等于1的时候，就可以照我们之前的方式呢，把原本写好的程式把它放上来。这边就是原本我们帮忙猫改颜色以及控制它键盘上下左右键移动的部分，全部都可以放在这个地方。那最下面就是我们上次在讲，判断它是不是已经全部走完了。那如果全部走完了，就会显示过关的文字。第二个部分呢，我们要来讲的就是初始化关卡。
我们现在要来做初始化关卡呢，它的实际的用意就是希望我们有很多个关卡，我们以后要怎么样做呢？在这边呢，我们用了一个技巧，我们来设定了一个叫 init 底线 math 函数，就是初始化这个地图的函数。那这个函数呢，它的写法在这边，就是 def init 底线 math， 我们会传来 index 就是一个关卡的代号，所以我们会看一下 index 等于多少，会把现在的地图资讯传回去。另外，我们还把这个角色的起始位置也传回去，因为每一个地图啊，它的初始位置可能会不一样，所以我们在这边是这样写，就是如果 index 小于等于1，就是在有可能是第0关或第1关我们就是传这个地图回去，然后在这个地图里面呢，因为初始的位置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从0开始数，所以是 initial 的 math x 跟 initial math y 都等于11。那如果今天我们是第2关呢 ，index 等于2的时候呢，地图就会长这个样子。然后这个位置呢，我们是在 x 等于2 y 等于3的位置开始。好，所以大家可以自由设定它的初始值。然后最后呢 ，return math，return init math x，init math y， 这都传回去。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呢？就把之前刚刚我们原本程式中设定地图第1关的地方，把它改掉。因为我们现在不是要直接设成这个地图，我们是要用一个变数来控制。而且呢，一开始到底要不要换地图，我们也需要有一个变数来控制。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地方全部删掉，然后放了一个变数叫 is。底线 init 等于 true， 就是当这个变数如果等于 true 的时候，代表它是被需要做初始化地图的动作。所以呢，我们在后面对应的地方就要来看，如果已经是第1关了，然后我们就要来看它是不是需要做初始化，在这个地方，关卡 index。所以对应的程式呢，我们就写在这里，我们会加了一个程式码，就是 if is 底线 init， 这就是代表它等于 true 的时候，冒号会开始做什么事呢？我们就会呼叫这个我们刚刚定的函数，init math， 把 index 向关卡传进去，它会回传一个地图，还有初始的 x， 就猫咪的 x 位置跟初始化猫咪 y 位置。然后我们就把这2个初始化的呢，把它指定成猫咪的位置 math x 跟 math y。好，那其他的就照原本的做法，会把猫咪的地方改色等等都一模一样，所以只需要加上这个，我们每次只要传入不同的 index， 就可以自动透过这个函数去改变它的初始地图，这样就非常方便，我们可以任意的增加后面的关卡。那这个地方呢，是要请大家注意哦，因为我们一开始在设定完关卡之后啊，那角色有没有在动呢？如果没有动的时候，你直接按 R 键，然后怎么办呢？好，那我们首先呢，第一个考量是，当角色成功移动，就你一旦移动上下左右之后，我就不再初始化关卡了，我们就会把这个is 底线 init 把它设为 false， 就不会再执行了。就是你现在正在这一关闯关当中，好，所以我们的写法呢是在每一个按键按下来之后的最后面增加一行指令，就是把它设成 false。好，当然也有别的写法。好，那这边我们的考虑是因为有一个按键很特别，如果你一开始初始化，但是你尚未通关的时候，你按下 R 键，就是可以重来。好，那虽然你还没有过关，但是因为你按下 R 键了，你也还没过关，这2个条件都同时成立的时候呢，我们反而要再重新初始化关卡，而且是同样这一关，所以这时候就要把 is initial 把它设成 true。
所以我们为了要做这个呢，下面就会加了这行指令 ，if 有 key 被按下去，而且是等于 R 键 ，K 底线 R 就是 R 键。那另外怎么样确定它还没有通关呢？还记得我们通关叫 stage clear， 把 maze 传进去，它是 true 的话就通关，那没有通关就在前面加个 not，and not stage clear maze 就它还没有通关。这两个条件都成立的时候呢，我们就把这个变数再设成 true， 那马上下面又会重新把它初始化地图。那接下来不要忘记，我们想要在荧幕的最下方显示现在是第几关。虽然我们目前只有2关，但是未来有可能会越来越多关，而且我们可以提示玩家可以按 R 重玩，所以我们需要在最下面的地方呢再增加一些文字。那原本我们只有建一个简单的文字哦，好，那我们现在在这边呢，会增加另外一个 form。然后在后面要显示的时候呢，我们就把这2个都显示上去。第一个呢，这边是显示第几关，好，然后在这边我们会写一个 stage， 加上现在是第几关，好，那我们把这 index 数字转成字串，然后再加起来，这样就可以变成，比如说 index 是1就是 stage 1，好，然后其他的就是把它转成文字，把它放上来。然后另外也是一模一样的，但是这边呢，我们是要提醒使用者要按 R 是重来，所以这边有一行字叫做 You can press R to restart， 好，也是把它秀在上面。那这个位置呢，我们都有调过，就是让它在最下方的地方，大家可以花点时间去调整它一下。好，那接下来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你调整好之后呢，会做到怎么样的情况？好，按下 R 之后，它就会重来，然后继续走，继续走。如果全部走完，好，第一关就完成。那我们目前已经做到这个部分了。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做的是切换关卡。在切换关卡的时候呢，这画面有左边跟右边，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我们的设计。左边这个呢是第一关，右边这个呢是第2关，下面会显示数字哈。那左边我们在想，如果呢按照我们的设计，它可以继续玩，当它如果完成关卡的时候，左边跟右边有一个差别，就是左边呢它还有下一关，我们就会告诉玩家你可以按 N 到下一关。但是如果到最后一关怎么办呢？我们是设计一个文字告诉他说你已经通过了所有关卡，所以我们在这边必须要判断你要到下一关之前，后面还有没有下一个关卡，还是你已经到最后一关了。所以呢，我们这边的条件是，如果玩家完成关卡的时候呢，而且又不是最后一关，这2个条件满足的时候，我们就会显示说你完成，而且可以按 N。那如果你完成关卡的时候呢，发现已经是最后一关了，那不能再切换了，这时候我们就会转换成恭喜你通过所有关卡的文字。为了要能够知道我们现在总共有几个关卡，你到底是不是最后一关呢？我们首先利用了一个全域变数，叫 Final Stage， 来记录最后一个关的关卡数。比方说这个范例，我们会写 Final Stage 等于2，因为我们现在只有2关。当我们设好 Final Stage 之后呢，我们要把原本我们写的 Draw Clear Text 这个函数呢，增加一个变数传进去，把 index 现在关卡也传进去。那我们就要在这个关卡里面呢，显示文字的地方改成这样子，就是去看一下 index 是不是等于 final stage。如果这关卡不相同的时候，不等于就是不相同。不相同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印说，请你按 N 可以到下一关。否则的话，就是2个相同，你已经到最后一关了。
这时候我们就会写是 You pressed all stages。那在过关而且不是最后一关的时候呢，按下英文按键 N， 我们是要把关卡数加1的，然后并且能够初始化这个关卡地图。所以呢，我们在程式后面这边也要记得，就是要写一段哦。如果 event key 等于 pygame 点 kn， 就是 N 按下去的时候，同时呢你有过关，过关就是 stage clear。好，然后你要，而且呢你的那个不是最后一关，就是 index 不等于 final stage， 不等于最后一关，你又按下 N， 而且你有过关的时候，这有好几个条件。这时候呢，就把关卡数加1，而且把重绘地图打开。那等一下就会重新画下一个关卡的地图。好，这就是我们切换关卡的技巧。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如何在程式里面加入背景音乐，还有音效。首先，我们先把准备好的这些许多1、2、3、4、5、6个 MP3 的档案呢，放到这个 cat maze 资料夹下面的 sound 资料夹。所以我们的专案呢，基本上会长成这样。这是我们主资料夹，好，然后里面有一个 main 点 py Python 程式，然后呢有一个 ing 的资料夹，里面会放我们所有的图片。另外产生一个 sound 的资料夹，里面就放我们所有 MP3 程式。那这边来讲解一下如何在程式里面加入背景音乐跟音效。我们在这边会使用一个叫 pygame 点 mixer， 好，点 music， 它有一些函数哦。首先呢，这个 pygame 点 mixer 点 music 呢，后面再加上点 load 这个函数呢，可以加上一个档案路径，就可以把这个音档把它载入。好，载入资源之后呢，你也可以调，在播放前可以先设定它的音量大小。好，所以这边有一个函数叫点 set 底线 volume。好，那你可以设这个那个音量的值，这个值呢的范围是 0.0 到 1.0。如果你在中间过程中呢，再重新载入一个新的音档，那它的音量就会被重新设定。当你设定完之后呢，你可以直接呼叫刚刚这个 pygame 点 mixer 点 music， 直接呼叫你产生的这个物件，直接呼叫点 play 就可以播放。那括号里面可以加一个数字，这个数字就是你要重复播放的次数。比如说点 play 括号3，就代表要重新播放，重复播放3次。那如果这个 n 是-1，就代表你要一直无限循环播放。好，那我们就在程式码的下面呢，增加载入这个背景音乐，然后音量我把它打上 0.5 就适中，然后-1就是你在游戏过程中呢会无穷一直播放。然后另外呢，我们也载入了所有的这几个音档，好，这是进入的音档，好，在这边大家可以看到右边有说明，当标题画面呢按下 Enter 进入关卡跟切换关卡的时候呢，我们会播放这个 Enter 点 MP3。角色在走路移动的时候呢是 Pop 点 MP3， 角色撞到墙的时候呢是 Punch， 好，叫关卡重新玩的时候呢是 Restart， 然后过关的时候呢播的是猫叫。好，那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哦，我们要在哪里播放呢？首先，标题画面按下 Enter 的时候呢，这是对应在这个程式。当你按下按键，而且是 Enter 的时候，你就播放进入的这个音效。那另外是角色移动的时候呢，还有角色撞墙的时候呢，这分别就在这里。我们在按上下左右键的时候，不过这边我们有有加个 if， 如果呢你要移动的时候呢，猫咪原本它要移动的地方的位置是空的，你就可以移动。那这时候顺利移动的时候，应该是要播放 pub 点 play。
但是如果这个要移动的地方不能移动的时候呢，我们就加个 else， 这时候就要拨一个 punch。所以这边要加一个 if else， 看看它要移动的地方是不是可以走，可以走就是播放它的移动的音效，撞墙的时候就是不能走的时候就播这个不能走的音效。好，所以总共有上下左右4个部分，我们都要加上去。那接下来是关卡重玩的时候，或者是切换关卡的时候，那我们要做什么呢？好，这边还记得我们刚刚在写的时候有判断这个键盘 R 有没有被按下去？如果 R 有按下去，而且它还没过关的话，这时候就要做 restart 的时候 ，restart 就播放这个 restart 的音效。那另外是如果下一个关卡 N 按下去的时候呢，然后成立了，那我们就要播切换关卡的音效。以上就是我们在这几个音效的时候的设定。最后一个通关的时候的音效在哪里呢？就是在 if stage clear 这里面，我们有判断它是不是有通关。如果是的话呢，我们会显示文字。那我们在下面如果直接加一个音效的 play 的话，那这样是不是就好呢？很神奇的事情是，这个地方会有一个很怪的现象。这个现象是什么呢？大家可以试试看。好，这边有给你一个提示，因为你现在呢 stage clear 呢会传回布林值，也就是它执行完，它会有 true 跟 false， 然后就算播完之后呢，立刻就又回到下一个回圈里面。这时候会发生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很奇怪的事情就是这个音效可能有好几秒，当它还没播完之后又进来了，又进来了，又进来了，你可能会重复一直听到这个音效被播非常多次。因此呢，这时候就跟以前的一些情况一样，我们需要用到一些技巧来控制它。遇到以上的问题，我们有一种解决方式，就是首先我们给定一个变数，在这边我们把它设成还没有播放 false， 它用来记录这个音效有没有播放。那我们在播放的时候呢，我们把前面加上一个 if， 确定它如果是还没有播放的话，我们才播放，而且播放之后立刻把这个改成 true， 就代表它已经播放了。这时候如果它立刻进入下一个回圈，会发现它还在播放，那这时候呢，它就并不会被播放。好，那这就是我们的解决方式。接下来就是同学自我挑战的时间咯。今天的内容有一个作业给大家自我挑战，请你参考课堂的程式码，把这个游戏完成。上次如果你有设计的一个关卡，请你把这个扩增为这个游戏的第3关。另外请注意哦，通过最后一关跟不是最后一关所显示的文字，你要显示正确哦。好，下面有一个连结可以让大家参考。